休斯敦 Local News Time， 让我们关心这里的新闻，关心这里的资讯。亲爱的听众朋友您好，我是美俊，很高兴在今天星期一的节目当中，在空中和听众朋友们一块来关心一下发生于 Houston 和德州的重要消息。首先来看一下，这是休斯顿的警察局，他们表示发生在250 Uvalde 和 Clover Leaf 这个交口处，在昨天晚上七点钟发生了射击。当时这个射击的现场其实正在为另外一名因为几个星期前被枪杀的这名受害者举行葬礼，结果没有想到在这个葬礼上面呢，居然又遭到了枪击案件。好在受伤的这四人都没有生命危险，那么其中两人中枪都是属于teenager， 那么现在警方还没有更多的线索，整案正在调查当中。另外看一下来自 Sugarland 警察局的消息，他们说在星期六的晚间七点的时候，在 Sugarland 19820 Southwest Freeway 叫做 Mud Plaza 的地方也发生了枪击案，两名男子在餐馆外面起了争执，其中一名男子拿出手枪将另外一名男子射伤腿部之后逃走，目前警方还没有任何的线索，正在找寻这名开枪射击的男子。好，看一下，这是Harris County 呢已经被选为目前在所有全美的郡县当中，他们的人口成长率呢是全国第二名。在2021年到2022年这一年间， Harris County 增加了45000名的新居民，这除了包括来自州外或是国外的移民之外，也包括了在 Harris County 本地出生的小婴儿，造成 Harris County一下子可以说是人口剧烈成长的原因诸多，不过都逃不出因为 Harris County 有众多的工作机会，再加上房价虽然上涨，就近比起其他美国各州其他的城市， Harris County 的房价还是属于偏低。那么根据这一份是来自 American Census， 应该是人口普查的统计资料显示呢，在全美10个郡县人口成长最多的地方，6个都在德州。除了 Harris County 之外， Fort Bend County 和 Montgomery County 也是在名列前十名。而另外还有一个现象，就是 Harris County 也有许多人搬出 Harris County， 但是他们搬出的地点呢并不是其他的州，而是附近邻近的 county， 像是 Fort Bend County 或是 Montgomery County 等等。那么在这一个调查中，全美人口流失最多的郡县不外乎是洛杉矶郡县了。虽然洛杉矶郡县是在2011到2022最明显的人口流失的郡县，到目前为止还是属于人口稠密度最高的一个郡县。好，关心一下这一则消息，来自 Liberty County， 他们表示有两名 teenager 分别为15、16岁被发现在车内中弹身亡。警方到达的时候就是星期六，警方说这两名青少年身中数弹，他们就死在这一个浅蓝色的 Honda 坐车当中，警方现在还没有任何的线索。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新闻已经受到了应该是全国的注意，就是德州州长Greg Abbott 他已经建议德州的应该是特赦委员会强烈的考虑在两年前 BLM 当时在德州示威的时候呢，一名身带着 AK-47 冲锋枪的空军退役人员叫 Foster 和另外一个
反对抗议者，他是一个 Uber driver 叫 Perry， 两个人大概是起了争执，结果 Foster 拿着他的 AK-47 指向当时跟他起争执的 Uber driver， 结果没想到这个 Uber driver Perry 本身也有带自卫武器，于是他立刻以自卫的原因将这名空军退役28岁的 Foster 开枪打死。之后 Perry 被送上了这个法庭，经过8天的审讯和17个小时的陪审团的讨论，后来将 Perry 定罪于谋杀有罪啊。那么这个案件得到了全美尤其是保守派人士的注意，由于德州是属于自卫州啊，所以说是有一个叫做 self defense 自卫，或是叫 stand your ground 啊，原地站立不屈的自卫法律最强的一州，因此Perry 会被定罪呢，倒是让大家有一点跌破眼镜。包括了德州州长，他表示自卫乃是在德州一个应该要被捍卫的法律，因此他表示应该让德州的这一个进行特赦的委员会要考虑特赦 Perry。 那么整个案件许多人表示连当初应该被起诉的这一个机会都不应该有的，居然还被起诉送上法庭。当然反对的浪潮呢，民主党是认为这个 Perry 既然开枪打死对方就要负责任。不过好在这一次开枪的和被枪杀的两人都是白人男子，所以呢这个新闻没有遭到民主党或是其他自由派人士的大力轰炒。不然的话，如果当初受害者这个 Foster 是黑人男子，即使再怎么样，可能Perry 想要得到无罪之身都是非常困难了。好，接下来我们关心一下这两则消息。在新冠疫情影响之下，德州公立学校想尽办法留住老师，其中一项措施是原本的每周上课五天改为四天。现在全州已经有40个学区采取四天的上学制，最新加入的是 Austin 东北方的 Rockdale ISD， 但是这些学区可能要失望了，因为参议员Donna Campbell的 Senate Bill 2368提案要求将上课日改回每个星期五天，因为少一天上课会增加家长的负担。 SB 2369目前还在委员会审查，预计4月12号要送交全院讨论。提案人员 Campbell 说，每周上课四天对学生与家长会造成负面影响，学生已经因为新冠疫情而失去许多学习的机会，改成每周四天将会让学生难以赶上阅读与数学应有的进度。部分家长认为少到学校一天就必须另外要找保姆，徒增经济负担。一旦 SB 2369法律成案，直接冲击有二：一是每个学年至少要教学175天；二是学生的授课时间不能低于75,600分钟。只有当学校因为极端天候停课时，教育委员会才能同意减少天数与缩短时间。再来看一下今年的产业税抗议，就是 Property Tax Protest， 开始的日期是4月21号。房屋拥有人如果想要少交一些产业税，应该花几分钟审查一下您的税单。如果决定抗议，应该尽量快的汇集证据，并且准备填出网络表单。德州是美国人不征个人税的州之一，就是他不征州税，但是德州的产业税却是征的相当的重。那么大多数华人喜欢购屋居住，不喜欢租屋，因此面临产业税的负担。许多年来德州房价大涨固然让屋主欢喜，但是收到产业税单的时候又让人皱起眉头。最近一次产业税单，多数房屋的估值又比前一年上升了，
但是不像前一次涨得这么多，因为房屋市场冷却了许多。产业估值是县政府的工作，有些人不愿意向估值局提出抗议，害怕偷鸡不着蚀把米，一旦引起估值局的注意，估值反而会被调高。其实这种情况发生极少，而且如今所有的资讯都在网络上面可以看得见，没有邮寄的费时费钱。首先，如果您要抗议的话，先去到您所住的县它的 appraisal 的网址，例如休斯顿所在的 Harris County 那个网址是可以找到的。那么把你的房屋地址以及身份资讯打进去，你可以检查一下所列的数据是否都对。譬如你的租屋有两个浴室，但估值局以为有三个，那么你的估值就可能要减低了，要去抗议。所以另外如果房屋内部的面积是2400平方英尺，但是估值局就是 appraisal department 以为有2600英尺，那么也是不正确，所以也可以去抗议。所以如果想要抗议你的这个 appraisal 的话，4月21号以后就可以在网上填请申请表，而且应该越早做越好。开放申请后的前两周，案件数量很少，申请案件很快就会被审查。越到后面案件越多，积压的时间就会越长。那么如果你认识某位房屋经纪人，可以向他索取附近的这个 comparable homes 的价格，然后根据这个价格提出抗议。最有力的证据是聘请独立的 property appraiser 实际做评估，这个费用呢大概是400到750块。如果您觉得花上这个笔钱可以让您少交许多的房产税的话，那么这个钱可能还是值得花的。好的，亲爱的听众朋友，谢谢您收听美军为您翻译编辑播报德州以及 Houston 方面的新闻，在这边感谢世界日报所提供的资料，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拜拜。